县长林明珍上午会同议员戴世全、林芳宇前往前沟村活动中心，视察头136线改善工程进度和品质，听取公务处长陈习武简报工程进度。林县长对于工程进度超前，全长 8.2 公里，工程大体上都已经完成，道路品质和车型舒适度也大幅提升，表达高度的肯定。县长林明珍在前沟村活动中心听取公务处长陈习武简报工程进度，对于头136线改善工程品质，林县长相当满意。由于头136线是通往台中太平重要路段，长年以来缺乏维护，导致路面破损，这一次县府将全线 8.2 公里道路重新封城，并将所有人孔盖全数地下化。县长林明珍表示，头136线连接前沟以及台中市太平区头汴坑，多年来缺乏完善维护，累积路面老化损坏相当严重。县府争取前瞻计划3300多万，针对县辖8.2公里路段进行改善，重新铺设 A 型封城，并将人孔盖地下化，让行车更加安全。但国姓乡啊，前沟村哦，136啊，头136线哦，都这条路啊，都是要通到太平哦，咱的台中市的太平，而且全长啊，差不多10几公里啊。因为路面都非常损害非常严重啊，所以我们这次啊争取到前瞻性的建设，大概3300多万哈，整条路啊都把它重新啊封城，尤其啊这个人孔盖啊，但一律都给下地下化哈，整条路啊都看不到人孔盖哈，好让行车啊较安全的，所以整条路啊现在都铺设完整啊，铺设完工啊。从这边啊到太平啊，大概7-8分钟的时间就可以到太平哦。把我们城乡啊距离拉近哦。相信呢、啊，这样的一个建设哈、啊，一定会深得我们民心的支持哈、哦。我们会在南投县呢需要改善的道路啊，我们会尽全力的来配合来争取啊，把路面做得更好更完善。前沟村村长表示，136线是前沟村主要道路，经过县府这次前瞻计划。全部重新铺设柏油以及道路周边设施，相信可以让村民出入更为方便，更加安全。因为咱坑高村136线是阮坑高村的主要的道路，经过咱县政府呢，这个前瞻计划，甲咱铺设新的路面，甲一挂周边的改善，相信讲阮村民的出入，相当的会比较较安全。嘛是爱感谢县府，予阮这个。建设啦，直接甲馆长说一下多谢呢。因为这届改善方面呢，就是讲甲迄人孔盖的部分呢，拢地下化，对这个行车的安全问题有相当的帮助呢。公务处表示，县道136线连接台中市太平区与南投县国姓乡主要道路，为了改善道路交通服务功能、景观美化与行车安全。县府争取2016年行政院通过国家发展计划前瞻基础建设之交通部公路总局提升道路品质建设计划4年计划，获核定3300余万元。记者陈云志国姓乡采访报道。